连假里面那几天都相对比较少，6万多、5万多，然后到前几年变8万多，今年7万多，大概这7天平均下来，大概都是接近7万了。那确实在整体来讲，在本土我们累积感染，这样的一个累积确诊的病例大概到达11.4%，看得到它的这7日的一个平均移动平均，每天它已经开始稍微略的在往下降。前一段时间在高原，那这段时间稍微的往下降。今天本土 Omicron 确诊个案72921例，再较昨日下滑7274例。经过几天的观察，疫情并没有大规模反弹，端午连假算是过关。不过今天死亡个案再创新高，来到211例，致死率已达1/1.5%，已超过原本指挥中心预估的10%防线。但由于死亡数不会立即反应，时间差应是造成起伏的主因。有关于致死率大家记得刚开始在这疫情这一波起来的时候，大家讲说这致死率会低，我们这样爆出来会低估。等到疫情往下降的时候，你的发生前一段时间的确诊是比较多，那现在确诊比较少。可是现在的死亡是发生在前一段时间所确诊的人，所以相对看起来致死率变高。所以它会有这样子高高低低了到今天来看，端午假期所带来疫情的影响应该是很低。那至于在这2天连续的死亡的人数都在增加，这值得我们密切的注意。不过到目前我们对这案例的分析，并没有说特别的一些异常的情况。那当然高龄，没有打疫苗。那长期身体上有一些慢性病的居多那我们会加强医院的一些诊治希望能够挽救这些性命尽量大家都尽量的努力。今日死亡个案211例，其中有197例有慢性病史，137位没有打满3剂疫苗，年龄超过80岁的长者则有126位。我们的这个死亡的个案当中，年龄层还是从90多岁到今天最年轻的是10多岁这10多岁的这一位是一位这个17岁的男性那本身是有慢性的神经系统等相关的一些慢性疾病。那他曾经有接种过2剂的疫苗，那经过一些检查有确认说是有肺炎跟这个呼吸窘迫的一个状况那不过就是因为在这个整个住加护病房的治疗过程当中还是不幸发生了这个败血性休克以及多重器官的损伤所以不幸在6月1号就过世了那这个是我们在这个青少年就是13到18岁这个年龄层目前呢第2例的死亡目前青少年的重症累积数是有4位，其中1位是心肌炎，然后3位是肺炎。新增的中重症个案人数也在破纪录，共有575位，其中384位是中症，191位是重症。中重症个案占整体染疫人口比率持续攀升。重症个案中也发现1例5岁男童为儿童多系统炎症症候群的个案，是现在国内第2起发现的案例。确诊后2到6周，如果孩子有持续发烧以及合并有腹痛、出疹、头晕等6大症状中的4项，就要考虑是否罹患 MIS-C， 应尽快寻求医师治疗。指挥中心也呼吁还没打疫苗的请尽速接种。依据各国研究报告指出，接种1剂新冠肺炎疫苗，除了减少染疫引发中重症几率，更可以降低90%以上 MIS-C 的发生率。